作为一个四川人，火锅是我最喜欢的美食之一。作为一个徒步爱好者，爬山涉水是它的魅力所在。有没有两者兼得的方案呢？和你在一起。现在我们去往那个本 Nevis 山脚下的一个 waterfall， 叫 Still Waterfall。 哇，我的瀑布，哇，太美了。这一个索道，承载两人。这里是本 Nevis 的 Visitor Center。这个停车场可以过夜，可以24小时停车。吃泡面了，蟹肉棒、生菜泡面。早上好，现在我们出发去 本 Nevis。现在我们在那个 本 Nevis Visitor Center 的停车场，然后穿过前面那个小桥，就正式进入那个爬山模式了。Glen Nevis Bridge。上面就是著名的之字形阶梯，一直通到山顶。现在我们走到了大概一半的距离，那里有一个非常漂亮的湖，待会我们过去拍几张照片。出来了， beautiful。 那条细线就是刚才我们上山的路。哦，出太阳了，太爽了，一览众山小。好了，现在我们进入全程最难走的一段 ，zigzag 之字形线路，这条。
里就近在咫尺，前面就是山顶，加油。山顶上面有一片废墟，就是之前好像在上面建一个旅馆，但是后来废弃了。这就是本代是最高点，海拔1300多米，上面是一个庇护所。你在躲避什么？哦哦哦哦，你在挽留什么？哦哦哦，你想取悦谁呢？哦哦哦，你曾经下跪这冷漠的世界，何曾将你善待，所以你厌恶危险。哦哦哦哦，我坠入厄运深渊，输掉一切，你两手紧紧抓着，如同身处悬崖，你小心翼翼的，以为你拥有着貌似人生圆满。能不能彻底的放开你的手？敢不敢将银帆坠落，坠入黑暗中，坠入泥土中，海阔天空。特别好，早上的时候我还以为会下雨，结果到山顶上艳阳高照。吃火锅，在英国之巅吃火锅，今天比较丰盛哈，今天有蟹肉棒，有菜，有 ham， 还有肉片。你在躲避什么？哦哦哦，你在挽留什么？哦哦，你想取悦谁呢？山顶上全是这种风化石。下跪这冷漠的世界，何
所以你眼不为，天开始转凉了，现在准备下山。哦哦哦哦，坠入厄运深渊，输掉一切，你两手紧紧抓着，如同身处悬崖，你小心翼翼的以为你拥有着 Master 人生圆满。